哎，有人吗？有人吗？这谁在这住呢？谁的帐篷啊？这是？帐篷里边有人吗？我刚才有猪把那个挂面给吃了，猪刚才在这拱半天了。大象猪啊？对，往那儿跑去了，就往那儿跑去了嘛，小黑猪嘛，就往那边跑了。哎，哥们儿，别追了，别追了，那边那估计人家藏民家在那住呢。啊，哎，您是干嘛的呀，大哥？往拉萨去的。您是哪里人？四川人。您在那住多长时间了？2天了吧？2天了。哦，这是您刚才做饭是吧？对，这个没被吃。对，刚才那猪就在这边滚来滚去的。你们也是在这边旅游啊？对，我是自驾游的嘛。对，您还弄个小狗。对。您今年多大了，大哥？80后。哦，80后的，我真看不出来，瞅着跟那个这90后似的。哎呦，这是您给他送了一罐这个卡式炉这个气儿啊？这炉也是我的，锅也是我的。哦，都是你的。对，后面是队友嘛。哦，这你们都是队友是吗？后面要组成队友，明天一起出发了。哦，是吗？那您在哪住呢，大哥？我在上面。你在上面住，他在下边。这是您这中午饭是吧，大哥？对。您就煮点粉，煮点这个火腿肠。火腿肠给他吃的，粉是你吃的。啊，这狗是您养的是吧？对。养多久了？几天吧。才养了几天？哎呀妈，对他真好啊，喂他火腿肠吃。您出来多长时间了？600多天，2年了。我的妈，您真狠！那您出来就这么一直是往西藏走，一直在路上？对，往拉萨。您出来600多天还没到拉萨？路线不一样吧？先去的湖南。先去的湖南，然后再从湖南这往这儿走。对。一路上您是怎么出发呢？是徒步。徒步？那儿有个自行车呢，我看。自行车不是上个月才开始骑。哦，上个月才开始骑的。之前是一直徒步是吧？徒步车丢了。徒步的车丢了，车怎么还能丢了呢？是被人骗了。被人骗了，车子怎么还能被骗走呢？他说给我买一个好的，叫我把它给丢了。结果到了那边他不给我买。我的妈呀！走不了了，后来没办法。那人怎么这么坏啊？让你把这个旧车丢了，说给你买新车，旧车丢了，新车也没给买。没有。妈，你大理嘛。在云南大理，你这也太容易相信人了。哎，大哥，那您这出来600多天，就是近2年的时间，您出来，那您这个生活怎么保障啊？您有收益吗？没有啊。没有经济来源。玩极速版。玩极速版？什么极速版？就玩那个抖音极速版，那个一天可以搞多少钱吗？1、2块钱。那您出来这目的是为了什么呀？就是为了潇潇洒洒修行，出来修行，修心养性。对。那您是比较信这个什么佛教还是道教？都信都不信。都信都不信。那您修行修的是什么呀？修自己的。修的是自己。对。真理。那您出来就是有所感悟吗？也有感悟，就是感觉跟出来之前有什么不一样吗？亲近了一点。亲近了一点。什么亲近了？这脾气。人亲近一点。人亲近一点。跟谁亲近一点？就心态平静了一点。哦，心态平静了一点。心态平静了一点。哦，好吧。啊，您天天就吃这个，这帮清汤寡水的呀？没有别的调料吗？有一点调料。柴米油盐酱醋啥的。有点盐。您四川人不是爱吃辣的吗？都。辣椒没有。辣椒没有了，反正就吃这么清淡。搁点圆白菜，放点这蕨根粉吧。哎，蕨根粉。蕨根粉，然后搁点这个火腿肠，火腿肠是喂小狗吃的，您就吃个蕨根粉。哎呦天哪，这玩意儿这生活也太清淡了，果然是出来修行来了。那也不是那么说。那您刚才说您玩这个什么短视频这个极速版，然后每天挣个1、2块钱，您平时这个日常生活，就日常开销啥的能保证了吗？保证得了啊，我基本上你就吃点米吃点面能花多少钱？哦，行吧。对，我之前那个极速版打卡30天1袋米，到西藏这里就不给送。什么？你说极速版您打卡了30天，送了1袋米啊？然后西藏偏远地区这儿不给送？对。那袋米怎么处理的呀？我给别人了呀。哦，给别人了，然后填一个别人的地址，然后给他发过去了。对。我靠！没办法。那您有结婚了吗？有媳妇儿吗？对象吗？
单身。妈，您出来这600多天，路上有没有邂逅一段爱情？没。哦，您这是往里边搁点这个辣椒。辣椒没了。辣椒是您买的还是您自己做的？自己做的。自己做的，我靠，够心灵手巧的，大哥您。啥都自己做。我涮一涮。好家伙！不能浪费，浪费等于犯罪。大哥，那您出来这600多天，给家里人不担心你吗？他们不知道啊。他们都不知道你出来。我在外面打工嘛，就走。那你平时不给家里联系吗？很少联系。我的妈呀，那你天天这个风餐露宿的，家里人，我靠，对你这个情况都一点都不知情的。人生嘛，就是这样子。大哥，您这个出来600多天了，您现在身上还有多少积蓄啊？没积蓄啊，我出来就2000多块钱。出来的时候就拿2000块钱啊？2000块钱在外边混了2年多时间，我的妈，那你够厉害的呀！看直播的时候，别人赞助我一个当铺。哦，自行车是我自己抽一点钱，然后别人给我赞助一点钱。哦，自行车花多少钱买的？200多。200多块钱？哎呀妈，挺便宜的啊！平时也是住外边，然后自己做着吃。对。哦。那大哥，我冒昧问一下，您干嘛留这么长头发？您留多长时间了？2、3年了吧，具体就没记。啊，2、3年了，就是平时好打理吗？平时不怎么打理，就不管。这辫子有给您带来什么困扰吗？洗点都不好洗，像一堆草。像一堆草，对，都有点乱糟糟了啊。夏天太热，但是冬天可以保暖。是的，是的。大哥，能看一下您花200多块钱买那自行车吗？可以啊。行，咱看一下。哟，这个自行车就是您花200多块钱买的？对。哎，这是什么？这是轮胎？这是轮胎。哎，您怎么还拿着轮胎啊？他之前那个轮胎辐条全断，车轮毂坏了。全断了之后找商家，又花的钱买的。又买的这个轮胎。哦，这个车子您是全款拿下？全款。啊，当时花了多少钱？250多吧，就260吧。200多块钱也还行啊，这个车子。凑合着用吧。哦。别人骑共享单车都能骑。是。哎，这是什么？您还拿着灭火器呢？您？没有，这是做了一个拖挂，减轻它这个轮子的负重嘛，要不然我这种便宜货。哦，您这是个小拖挂。哎。您这里边放的别的东西是吗？对。好像还扎手呢，还。装点。哎呦，这里边都啥呀？葡萄糖啥的，这是防高反的呗。这是放灭火器的一个那个灭火箱。您把它做成了一个小拖挂。哟，这下边这轮也是您自己做的？不，这个轮是那个垃圾桶的那个轮。哦，垃圾桶的轮。对。垃圾桶的轮跟这个放这个灭火器的这个灭火箱，哎，刚刚好。合二为一，融合一体，都是您自己做的吗？对。哦，后边这边是用那个铁丝绑一块的。绑一块。哦，那您骑蹬这个自行车的话，骑起来会不会感觉很吃力啊？还行吧，本身这个自行车转速就不快。哦。它跑的就比较慢。您整的这个小拖挂其实也放不了多少东西是吧？但是零成本做的这个东西，说起来还是很香的是吧？对。啊。主要是减轻轮子的重量，要不把东西放在这2个包包里。哦，再加上你的个人重量，然后这个很多重量压的这个车这个轮毂都变形了。对。哦，这么回事啊？啊，你说上一个那个车的这个轮毂坏了，就是因为这个东西太重。对。哦。后面才去做的这个。啊，这是您这洗漱用品。嗯。牙刷、牙膏。是，还是弄一小锅旗儿。您准备明天就出发了？明天出发了。哦，行。然后这是您洗的这个鞋垫跟袜子。哎，洗的袜子。哎妈，行，大哥，祝您越来越好吧。路上到时候注意安全。谢谢。行，再见，大哥。再见。哎。